然后第四个我们看到双曲线的渐进线啊，双曲线的渐进线的话哈，怎么得到哈？很简单，双曲线的话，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 ，a 平方是 x 平方哈，减 b 平方是 y 平方的话，等于1。那么它的渐进线哈，可以由这个方程式得到，等于0啊。这个呢就是它的渐进线，两条渐进线。那我们可以证明哈，这两条为什么是渐进线哈？首先呢哈，我们现在来看哈，这两条渐进线的话哈，叫做什么呢？好，第一个了哈，我们先看哈，他说双曲线哈可以无限延伸的哈，双曲线可以无限延伸什么意思啊？是说哈，它到达什么哈？就是说它可以到达无穷远的地方了。那到达无穷远的地方的话哈，我不论什么哈，就是不论 y 是多少啦，不论 y 多少的话，它都会有两个 x 值哈，使得它在上面的。这什么意思？像你椭圆的话哈，就没办法。椭圆的话就是说，怎么讲？它的所谓双曲线可以无限延伸，它的意思就是说，它不是只有这样子的。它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呢，它可能到达某个极限就没有了，对吧？哦，它可能在这个范围啊。但是双曲线的话呢，它跑到无穷远的地方的话，它 x 跑到无穷远的话，它 y 也是跑到无穷远的，了解？这个是它的意思啊。好，然后的话你就把它解一解嘛，解看嘛。解一解的话就是说哈，你可以把 x 平方哈解出来嘛，解出来变成变成 b 平方是 a 平方嘛 ，y 平方加 b 平方嘛，对吧？那我无论呢 y 是什么值 ，y 我可以带无穷大嘛，我不会说带到这种 y 的话竟然没有值。哦，像这种话，像这种就是有限的、啊、，y 是有限的嘛。哦，像这种话带进去的话 y 就没有值了，但这个不会。哦，这个的话你 y 不论多大的话，它一定能够什么呢？能够得到呢两个 x 值是在呢这个双曲线上。哦，它指的是这一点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第二个双曲线渐进线的求法，就是说双曲线是这个样子的话，那么它的渐进线就是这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证明什么呢？证明说哈。证明说呢，这个是它的两个双曲线啊。这个得到的哈是 a 分之 x 哈减 b 分之 y 嘛哈，乘以多少呢 ？a 分之 x 呢加上 b 分之 y 等于0啊。那等一下我要证明说哈，这两个的确是它的渐进线。那我如何证明哦？是这样证明的。我现在先证明什么呢？证明一件事情啊，就是说，哈，我现在证明一点，就是说哈，双曲线上的某一点，任何一点呢哈，到达这两条线，这两条线之间的距离哈，这到达这里。另外一个的话呢，另外一个是到达这里。这画的不好。就到达这两条线的距离哈，它的什么呢？它的这个某个数，就这个数了。到达渐进线的乘积啊，这个我叫 D1 了哈。这个叫 D2。这 D1 这 D2 了，就 D1 乘以 D2 哈，会等于呢是一个固定值啊。这个固定值是哪个值哈？是这个值。那我证明到这一点的话，我就知道说，就是说我 D1 哈是带什么？带 P 到这一条
直线的距离嘛，啊，第二是带 P 到这一条直线的距离。那我呢算出来会得到呢这个相乘是一个固定值。那这个证到以后，我就已经证明了这两条线是正极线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你什么呢？当你的 D2 很大的时候了，那 D1 就很小。也就 P 的话呢，当它无限延伸的时候，它跟 D1 的距离会无穷小。那无穷小就无穷靠近了。所以这一条的话呢，是这一页的渐近线，是不是？同样道理啊。当我什么呢？当我这个很大的时候 ，D1 很大的时候嘛，我 D1 很大的话 ，D2 可以趋近无穷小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这个双曲线的话，会以这个呢当渐近线。啊，同样这两个分支也一样啊。哦，这个到达这个距离哈，乘以这个到达这个距离哈，会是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常数啊。这是我们等一下要证明的。那我证明了这一点以后，我就已经什么呢？已经证明了说这两条线是这个双曲线的渐近线了，对吧？哦，因为当你什么呢？当你呢这个 D1 是很大很大的时候嘛，这 D2 就无穷小，无穷小代表什么？代表它跟它的距离是什么？无穷靠近啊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渐近线。了解？所以我们现在要证明的这一点。哦，现在的话，这个两条渐近线哈，就是什么？就是 a 分之 x 哈减 b 分之 y 呢等于0了。啊，另外一条是 a 分之 x 加上 b 分之 y 呢等于0。这样子。好，那个 D1 哈 ，D1 等于多少 ？D1 就是呢，这上面的点到达这个距离嘛，就等于多少？就等于那个，再把它整理一下啊。bx 哈减掉 ay 等于0。它跟呢 bx 哈加 ay 等于0，整理一下。那 D1 是什么 ？D1 是等于根号多少哈 ？b 平方加 a 平方嘛。分之多少呢？分之这个 bs0哈减 ay0，取绝对值啊。然后 D2 哈是等于多少 ？b 平方加 a 平方多少呢？bs0加上 ay， 然后把它两个人相乘嘛，相乘的话就是 D1、D2 嘛，等于多少？等于根号 b 平方加 a 平方嘛，分多少呢？相乘，这个乘以这个嘛，就 b 平方 s0平方嘛，减掉 a 平方 y0平方嘛。但是呢 ，s0、y0 是满足这个方程式的啊。对吧？因为 S0、Y0 呢是在双曲线上，所以它满足啊，满足呢 b 平方 s 平方减 a 平方 y 平方等于 a 平方 b 平方嘛，你把 S0带进去嘛，所以这上面是 a 平方 b 平方嘛，所以就等于到根号呢 b 平方加 a 平方嘛。不过这相乘的话这个变成没有根号了。这已经变成没有根号了。上面的话上面就是那个 a 平方 b 平方嘛，对吧？那就得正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这样的话就已经呢，间接证明了这两条呢是它的渐近线，没问题吧？